你锻炼吗？锻炼的效果好吗？你感到身体在衰老吗？有什么应对措施吗？你肥胖吗？减肥成功了吗？锻炼是个很神奇的话题，很多人都在做这件事，每个人都在谈论这件事，无数专家教你做这件事，但是时至今日，我们仍然没有对这件事达成共识。分享阅读收获，带来不同视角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宇，欢迎来到与众不同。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请您订阅。得到上面的精英日课刚刚解读了一本新书，叫做《锻炼》，由湛卢文化2022年出版，英文名是 Exercised: Why Something We Never Evolved to Do is Healthy and Rewarding， 2021年出版。作者是哈佛大学人类进化生物学家丹尼尔·利伯曼 Daniel Lieberman。万维刚老师说，这本书可以帮我们打通关于锻炼的逻辑链条，提供当前的最新科学理解，从而让我们了解高观点下的锻炼、衰老和减肥。今天我想结合自己的理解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这本书。在视频的最后，我会分享学界公认的性价比最高的锻炼方法，所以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哦。首先，什么样的状态是健康呢？利伯曼认为，健康不健康，该不该锻炼，你不应该跟现代人的标准去比，而应该和旧石器时代的那些狩猎采集者比。这是因为狩猎采集者的生活方式，人类曾使用过至少180万年，而农业社会距今1万年才出现，工业社会更短，才200年，办公室白领的工作最近几十年才普及。我们的身体是演化的产物，而它的演化速度还没有跟得上人类社会的变化速度，所以我们身体的出厂设置还是为狩猎采集的生活方式准备的。你的身体本来是设计成让你每天都走来走去，有时候还要奔跑一段，让你活到老动到老，但是你的生活却是整天坐在办公室里，没啥运动，这是不是有点不匹配？我们现在世界上仍然有一些原始部落过着狩猎采集生活，于是研究者将这些原始部落的狩猎采集者人和现代人做了比较，结果发现狩猎采集者不但身体更健康，而且体型也更好看，精神更饱满，心情更愉快。比如狩猎采集者的女性直到70岁还能保持每秒 1.1 米的走路速度，相比较美国女性50岁时每秒走 0.92 米，60岁就已经下降到了 0.61 米。那么两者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差别呢？利伯曼这本书的一个关键结论就是，我们是差在了身体活动上，而最主要的是中等强度的活动和剧烈活动。按照美国成年男子平均体重82公斤计算，每天的基础代谢是1530大卡能量，即躺在床上维持生命需要的能量，在正常活动下，平均每天消耗能量2700大卡，所以我们每天大概有1/3，也就是1000大卡的能量用于做各种活动。这个比率和狩猎采集者基本相同。但是，如果我们把活动分成轻量活动，比如在室内走动，中等强度的活动，比如快走和慢跑，和剧烈活动，比如冲刺跑，那我们会发现现代人和狩猎采集者有巨大的差别。轻量的活动，狩猎采集者是每天4小时，现代人是 5.5 小时。中等强度活动，狩猎采集者是每天2小时，现代人是20分钟。剧烈活动，狩猎采集者是每天20分钟，现代人是1分钟不到。由此可见，我们的差别或者说差距就在于中等强度和剧烈活动。因此，我们需要锻炼，但是光意识到了这一点还不够，因为我们天生不爱锻炼。狩猎采集者经常吃不饱，所以我们身体的出厂设置就是节能，因此我们不爱运动。没有哪个狩猎采集者没事自己会出去跑着玩。上面提到，现代的生活对于我们的身体来说是不正常的。具体来说，我们现代生活有3个最不正常的现象，分别是肥胖、久坐和未老先衰。针对这3个不正常现象，作者都解释了其危害、成因，并提供了应对方法。第一个不正常现象，肥胖。肥胖是身体最大的问题，肥胖会增加各种疾病的风险。肥胖的根本原因是获取食物太容易了，这个时代富含糖和脂肪的食物比不富含这2种东西的食物更便宜，而这让我们的身体无所适从。我们的身体对体重的临时变化非常敏感，如果你1-2天没吃饱，体重有所下降，
身体会采取措施帮你调节，比如要求你多吃，但是身体对体重的长期变化缺乏调控，比如对长期超重，身体就没啥办法。因此，无论是节食减肥还是锻炼减肥都非常难。节食是更快的减肥方法，但是处于节食状态下的身体会让你渴望食物，所以一旦节食停止，就很可能反弹。锻炼减肥，身体也会让你多吃，所以锻炼减肥效果会很慢，可能要几个月甚至1年才能有效果。但锻炼减肥的好处是身体会慢慢适应新的能量平衡，因此锻炼减肥不会反弹。第二个不正常现象，久坐。久坐有很多坏处，比如久坐会加剧肥胖。久坐时常常是不动的，而不动的身体会在血液中积累脂肪和糖，会导致全身都有慢性轻度炎症。久坐还会导致肌肉僵化等。最有害的久坐其实不是在办公室里，而是在家里，比如半躺在沙发上长时间看电视刷手机。对付久坐很容易，你只要时不时的站起来走动，就能抵消大部分不利因素。作者推荐的方法是，每次坐下不要超过30分钟，最好每隔12分钟就站起来走动走动。再不济，你坐着的时候如果有点无意识的身体活动，比如在椅子上扭来扭去，也比一动不动要好。第三个不正常现象，未老先衰。未老先衰的坏处显而易见，人会变得衰老。而未老先衰的原因是，我们的活动强度降低了。在70岁之前，在很大程度上不是衰老让你减少了运动，而是因为你减少了运动而衰老，这算是给中老年人最重要的一条忠告。衰老是很正常的自然现象，自由基对细胞分子的氧化、线粒体的损伤、身体组织里的糖化反应、染色体端粒的缩短等等，这些机制都在让我们衰老。但是这些衰老的机制大多都是可以干预、修复和预防的。锻炼是修复乃至逆转衰老的最好办法。具体的原理是，这是一种反脆弱机制，即在一定程度上折磨身体，反而让身体更强健。我们的身体本来就有自我修复机制，但是修复需要消耗能量，所以平时并不开启。而当你进行一定强度的锻炼的时候，身体会受到一定的损伤，比如你用了更多的氧气，身体细胞被氧化的速度加快了，你的肌肉产生了一些损伤，你的身体开启了炎症反应等等。简单说，刚锻炼完的你变得更老了，但是这会开启你身体的自我修复。锻炼一结束，修复马上开始。最绝妙的是，这个修复不仅仅会修复这次锻炼带来的损伤，也会把身体之前的损伤也给修复一些。修复的动作包括更新能量储备、降低皮质醇水平、产生抗氧化剂、去除废物细胞等等。你的身体获得一次小小的重生，所以这是超值修复。作者打了一个比方，这个过程相当于你在厨房打翻了东西，然后把厨房彻底清理了一遍，最后整个厨房变得比之前更干净了。锻炼结束后的几个小时内，身体的代谢率仍然会高于平时，这份多出来的能量消耗就用在了修复上，更何况修复活动还燃烧了一部分脂肪。相比那些不锻炼的人，他们的身体会加速老化，并且更容易得病，比如2型糖尿病这种老年病，并不是年龄本身造成的，而是肥胖和不活动在身体中随着年龄积累的结果。年老不一定得病，把不动积累到年老才容易得病。一项研究考察了一群经常跑步的人和一群久坐的人在20年间的死亡率变化，结果发现跑步者得各种疾病的概率明显低于久坐者，经常跑步带来的死亡率下降，相当于在20年间比对手年轻了15岁。理解了上面这些原理，我们就大概知道该怎么锻炼了。这些方法已经在学界达成了共识。首先，散步不是锻炼，因为散步不会加剧氧气消耗，所以不会开启超值修复。当然，散步可以算作休息。对健康来说，你需要的锻炼有4种。第一种，中等强度的有氧运动，包括快走、慢跑、骑车。标准是心率应该达到最大心率的 50% 至 70%， 你的呼吸会加快，有一点喘不上气的感觉，说话还能正常说，但是唱歌唱不好。第二种，中高强度的有氧运动，包括快跑，但不是冲刺跑。标准是心率达到最大心率的 70% 至 85%， 你会气喘吁吁，说话只能说几个词，说不成句子。第三种，高强度间歇训练，
比如短距离冲刺跑，每组冲刺跑10至60秒，休息一下再跑。标准是心率超过最大心率的 85% 或者 90%， 你会跑到有窒息感。第4种，力量训练，比如肌肉拉伸。有氧训练是最核心的锻炼方法，有很多好处，比如有利于心血管，能开启身体修复，能坚定的让你减肥。力量训练则有利于防止肌肉萎缩。学界建议是每周只要进行150分钟的中等或中高强度的有氧运动，加上1-2次的力量训练即可。如果做高强度有氧，那么时间可以减半。因此，如果你每周锻炼5天，每天只需要30分钟；如果做高强间歇，则只需要每天15分钟。最后总结一下，我们分享了《精英日课》解读的《锻炼》这本书。什么是健康？我们应该和狩猎采集者比，因为我们身体的出厂设置就是为了狩猎采集准备的。现代生活和身体不匹配，造成了3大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肥胖，锻炼减肥效果慢，但是可以持久。第二个问题是久坐，所以应该经常起来走动走动。第3个问题是未老先衰，锻炼可以起到修复和逆转衰老的作用。锻炼的时候应该做中等强度和中高强度的有氧运动，散步不行，每天锻炼30分钟即可。如果做高强间歇，时间还可以减半，还建议做力量训练来防止肌肉萎缩。希望今天分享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祝您早日开始锻炼，减肥成功，延缓衰老，拥有一个长寿幸福的人生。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，请点赞、收藏和转发，我将有动力做更多类似的视频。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请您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新视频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